结婚之后有正常性生活，大概一年还没有办法怀孕的时候，我们就可能要来检查看看是不是有什么样的状况造成没有办法怀孕的原因。那包含了譬如说子宫的譬如说肌瘤，或者是一些卵巢的问题，输卵管的狭窄，或者是没有排卵，或者是你在抽血上面有什么状况，例如甲状腺素或者是泌乳激素的问题，都可能造成没有办法怀孕。那不只是女生要检查，男生也应该要检查，包含了精虫的活动力不足，或者是精虫的数量不够，都可能会造成结婚之后一年还没有办法怀孕。检查出来有一个子宫的肌瘤，或者是说检查出来的黄体素分泌的状况比较不好，我们会用中医的方法呢，一边在处理这个本来检查出来的问题，另外一边我们会用月经周期疗法，用不同的方法来处理。月经来的时候呢，我们会用一些理气活血的方法，让你的月经来得比较顺，减少经痛的状况，也帮助我们经血的排出。在排卵前呢，我们会用一些所谓补肾阴的中药，让你的卵泡成长的状况比较好，另外加上一些疏肝的药物，让你卵顺利的排出。排卵之后的黄体期呢，我们就会加入补肾阳的药物，让黄体比较稳定。那这就是所谓的四个周期的这个月经周期疗法，让你呢就是怀孕的部分呢，可以慢慢的经由卵泡的成长、黄体的稳定，而达到受精卵着床的部分。你过度的减肥的话，你身体的营养不够，那是不利于怀孕的。那如果说我们体重比较重的话呢，那就是要适当的运动，让体重维持在一个标准的范围，因为体重过重也容易产生一些荷尔蒙的不平衡，让你怀孕也不是很顺利。中医通常都会建议不要吃太多冰冷的蔬果类，包含了生菜沙拉，或是大量的进食一些西瓜啊，或者是柚子之类比较寒凉的水果。我说的是大量进食，如果偶尔少量吃是没有关系的。那再来就是我们要适当的调整你的压力，那尽量呢，如果工作是需要轮班的话呢，不要说一下子白班、小夜班、大夜班这样花班这样上，这不利于荷尔蒙的稳定，这样也会影响怀孕。